立法委员即马若即个案予伊通过吼，那予伊真正咧来做，未来伊随时调你来问咧，你一次不到，我可以罚你十万。后盖吼，你着反正栽培一个囡仔，还是讲你有材料做一个立法委员，你着比监察官较法官较大。因为只要你是监察官、法官，爱阁经过这严格审查，但是做一个立法委员，我管你过去吃离婚的、炒股的、诈欺的、黑道的，他通通都可以拥有比检察官还要大的权力。但是吼，这立法委员继续安尼挥挥三折落去。我讲真正，台湾民主倒退路，介是来吃无简单。我伫北部吼，我就感觉已经足热，结果来到南部愈热。但是这种热，予大家感觉足舒爽的，因为高雄的太阳就跟人民的热情一样热。来讲对唔对？台湾的民主就是靠大家热情。继续一代传一代，安尼延续落去，大家讲对不对？对。你看咱现场有咱郑光峰议员六连任的议员，扎根基层，服务邻里，真真正正为高雄咧打拼。然后咱新生代，咱黄杰委员年轻优质，立法院战力标，战力爆表，大家讲对不对？对。来个咱黄文义，咱的高雄市拢无注意，认真打拼，服务拼第一。各位亲爱的乡亲，包括咱在场所有咱的里长、咱的党工志，大家拢非常的认真。大家共同一个目标，就是希望台湾会更加好。大家共同一个目标，就是希望台湾的民主会当继续延续。各位亲爱的乡亲士大。台湾的民主不是天上掉下来，台湾的民主过去是所有咱的先辈，真正是抛家弃子、流血流汗，甚至是抛头颅洒热血。迄个时代一直变到今嘛，虽然今嘛有民主，但是各位亲爱的乡亲，民主的进步，民主嘛会退步，你都记唔记得？我跟人讲一个例就好。过去国民党哦，做一寡代志，搁一下我爱想我暗的、夜的。伊即马不演了，你知道吗？伊即马赤裸裸的就要这样干。过去咱讲国民党哦，定甲中共眉来眼去，他还会觉得不好意思。伊讲没有，我们也很本土啊，吼、哦。那个你为什么到中南海跟北京勾搭来勾搭去？他还要讲一道冠冕堂皇的说辞，但是现在不演了。国民党的委员陈雪生直接提一个案，讲未来领导所有的建设可以直接从中国，可以跳过我们的政府采购法、两岸人民关系条例，跳过国安法。直接长驱直入到离岛的建设，台湾只要标离岛的工程，也不用受到任何的限制。中国可以直接透过台湾的公司邀请他们到离岛去标，包括什么金门大桥也可以标啊，南竿北竿机场的改建工程也可以标啊，重大工程建设他们都可以标。各位亲爱的乡亲，咱过去哈。有一句话讲说，叫做木马屠城。咱卖讲到屠城咧，可否？咱讲木马进城，想得外表还要有一个木马包着，起码迄个木马吼，上蛋料理啊，伊起码直接要长驱直入啊。所以各位亲爱的乡亲，咱面对未来，咱绝对要有一个变化，就是咱伫即卖即个情形之下，台湾的民主。会因为国民党想要甲中国进行勾结，所以因为的因的理念会让台湾的权益受损，会让台湾的民主倒退路。所以拜托大家，咱共同手牵手，心连心，我们共同守护台湾。大家讲好不好？好。咱民进党就是守护台湾，守护本土的第一品牌。来讲对不对？乡亲啊，最近大家一直讲
啊，你民进党四个咧讲国会改革法案反滥权，我讲吼、哦，我们讲反滥权、护民主是对，但是你千万莫同我讲这是国会改革法案，真的是改革法案。亲爱的乡亲，咱若要改革，国会若要改革，是爱改革家己呢，唔是讲国会改革专门咧改革别人。专门的要求所有人民的权益，爱通通收回来。我要去限制你的权利，不是安尼。亲爱的乡亲，国会改革，我举一个例子来讲，他应该要改革什么？好，立法委员权力这么大，所以啊，我在里面看了很多的机密资料，但是我又常常三天两头跑中国，所以你到中国要不要报备？台工要不要报备？他可以开机密会议，看所有国防外交的这个所有的文件。请问他三天两头跑去中国，跑去哪里见了谁？他要不要报备？是不是应该报备？现在是国会改革，你讲对不对？但是意外了。第二点，咱讲什么叫做国会改革？国会改革就是讲，咱今仔日是司法委员会后。国民党足侪委员，迄有会假离婚的，有会诈欺的，有会黑道的，有会黑道第二代，有会黑道家族的，有会有暗暗底的，是大堆啊！啊，你若讲你做立法委员是你的本事，我无意见。但是立法委员要改革，要改革自己啊！你若家己过去有这些案底，还是讲你有利益牵扯在其中？你应该要回避相关的委员会，干啥呢？所以立法委员要有利益回避，这是咱民进党提出来的国会改革。但是这种改革伊嘛拢乱，亲爱乡亲，你知影你即个所谓的国会改革、国会滥权法案内容是什么？我随便讲给大家听啦，因为在场吼，足侪咱的时代阿伯阿姆嘛，现场嘛，少年朋友。咱少年朋友有当时啊唱一下歌，跳个热舞，有个协会。咱阿伯阿姆有当时啊公园练一下拜单功、气功、拳击舞、排舞，大家足欢喜。你成立一个协会，啊，这个协会吼，你成立了后，大家平常时拢真欢喜。但是你若选举的时阵吼，你押错宝你就糟糕了。为什么？如果你押错宝，这个立法委员当选了后，你讲。你们这个协会当时选举好像没有评我，但你的收回校长要求调来看，但你的负责人要求调来说明你的资金来源从哪里啊，有没有接受政府的补助啊？那一般那是讲行政有这个问题，法官、检察官调来听人，啊，跟我讲三次传不到才拘停呢，一千万不是哦，立法委员好多，你知道哦。立法委员即马若即个案互伊通过吼，若互伊真正咧落去做，未来伊随时调你来问呢，你不能不到哦。你一次不到，我可以罚你10万。拄我讲的迄是藐视国会，啊，若是牵涉到调查权，他最高可以罚你20万。每一次罚10万，罚到你来为止；每一次罚你20万，罚到你来为止。各位亲爱的乡亲，咱栽培一个囡仔。要做到法官、监察官，咱就爱让伊读法律的，就爱让伊国家考试，那是偌严格的。你莫让国家考试通过了，伊就当做法官、监察官嘞。爱让伊受司法官的训练，训练完，你以为他就可以当法官、检察官了吗？不对，他还要接受身家调查，看他有没有相关身世，有没有清白，有没有前科。但是国公请假假都做不起啊。后盖吼，你着反正栽培一个囡仔，是讲你有材料做一个立法委员，你着比监察官、法官官较大。因为只要你是监察官、法官，即、這个爱阁经过这严格的审查。但是做一个立法委员，我管你过去食离婚的、炒股的、诈欺的、黑道的，他通通都可以拥有比检察官还要大的权力。所以各位亲爱的乡亲，请坐。咱即马即个案，拄伫大法官即马的审查，审查过程中，咱嘛看到国民党，因明明即个案是因提，结果面对大法官的问题，伊
一问三不知啊。大法官问你一些上简单的问题，讲什么叫做反咨询？吴宗宪去当尊当问耶稣尊，伊讲等到有案例出来就知道了。大家有那么做喊的，结果连大法官问耶稣尊，他们也一样一问三不知。大法官刘伯祥都没聊讲，你回去可不可以补个书面资料来给我看一下？亲爱的乡亲，咱台湾人民的权益，咱台湾人民的立法品质，若是让这些立法委员继续安尼挥挥三折落去，我讲真正。台湾民主倒退路，拜托大家，咱来大声喝彩，讲人民受命，安尼好唔好？好。亲爱的乡亲，这乃是什么概念化的？这乃是概念化的，乃是我这里话不完。咱的概念化的，我一定要求讲，每一条、每一项，我拢要讨论，我拢要留下发言记录，伫立法院公报内底。不是刚才我看尔呢，国会改革法案的光宗耀祖呢。阮囝阮孙，我嘛希望后盖看到讲，哦，老爸阿公以前是伫我伊替台湾咧拼，结果国民党讲这是改革法案，结果这个法案伫你法院咧讨论的时阵，无人跟你讲半句话啦。你看立委会他们不讲话，到了院会他们也不敢讲话，难讲做一个立法委员。你应该为家己的言行负责，为家己的政策法案负责，所以你应该要具名表决。亲爱的乡亲，国民党李焕英伊唔敢具名表决呢？伊讲我们如果具名表决吼，等一下黄姐如果冲上去侵占主席台怎么办？我讲你马毛病。如果你们担心下来按表决系会被民进党冲上去主席台，那我们也可以唱名表决啊。唱名表决也可以表达你自己的意见，对人民来负责。例如说，唱到黄杰，他就说黄杰我赞成，他就登记黄杰赞成，黄文义登记黄文义赞成。因为唱名的五个人知无？你知因喜欢五个人知无？因为这个案子通过，更巧，你讲对不对？对。伊今未来三年四年那个算计时阵，去予人民算账，这样子说对不对？对。各位亲爱的乡亲，是说，这个案，那得应该你都唔敢具名负责，是安怎要叫咱人民来接受？所以各位亲爱的乡亲，是说，台湾即马是一个足关键的时代，咱大家爱看清楚，国民党伊即马利用国会，伊要揽权。伊一个立法院，伊要做行政院，要做干政院，伊甚至连总统的一权拢要侵犯。所以，起码国民党利用国会的多数，所以要乱台湾，丢台湾了他。拜托大家，咱人民用咱人民的力量，咱共同努力打拼，咱共同团结一只，破坏人家一个人讲无效。田武啊，拄啊嘛讲足济。嘛无效，黄杰文艺等你起来讲嘛无效，上过一嘛是讲予大家听以后，大家未来你去凉亭啊看，去大树边，去庙埕看，那泡茶开讲，拜托大家有缘替大家互相来宣传，安尼好唔好？好。我讲是替大家互相宣传，唔是替民进党宣传哦。各位亲爱的乡亲是无，因为这个案。不是只有民进党的受害，是全台湾人民的受害，你说对不对？对。拜托大家，我们共同为台湾再拼一次，好不好？好。为台湾的子孙再拼一次，好不好？好。拜托大家，利用机会，一定要做上届大的宣传，我们用人民的力量，让国民党会知道怎么走。我们其实哦，时间也很紧了，我们说哦，做官还是做立法委员、做公职，拢要摇摆三年、四年啊，四年半、三年半，一时啊，就爱去选举啊。国民党嘛免摇摆，讲伊即摆是倒会多少？2026马上就有一个地方选举，各位亲爱的乡亲，是大，这笔小，咱来记录了，你看好不好？这笔